停止录制，所以开发人员记得切回来哦，哦，把它停止录制的，好，这样完成。那再来就把这个工作表二把它删掉了。好，删掉之后的话呢，那你可以看到刚刚录下来的那个枢纽，录下来程式在哪里？在句集里面会不会有枢纽表？有嘛？对哈，OK。但是你现在执行哦，你会发现一执行之前执行一定是正确，但是现在执行会错误呢？一执行马上发生错误，为什么？斟酌一下。啊，以后啦，假设你错没关系，你就改就好了。哦，有时候你其实是可以自己用推的推得出来，如果实在推不出来没关系，你就可以自己再去看看哦。那其实这边错在哪里哦？其实你会发现哦，哇，这个程式怎么这么长一串，光看就觉得可怕啊。不过我跟各位讲哦，第一个问题应该是发生在哪里呢？哎，这一行是 sheets，以后看到 sheets 工作表，点 add 的话呢，实际上哦，第一行的叙述其实就是说帮你新增工作表的意思啦。哦，add 到这边啦，所以这边会多一个新工作表，这个就一个新工作表哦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呢，哦，它这个地方会出现有一个叫做 active 各区比例图的 sheets 所以这个显然是因为它前面有这个其他的枢纽分析表，所以我建议哦，这个录制的时候哦，恐怕还要把这两个也把它通通砍掉，这些都通把它砍掉再录制会比较好，不然的话它会以前面的那个枢纽分析表的资料为来源，会发生错误哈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就 NG 了。NG 怎么办？就要重来了哈。所以假设了OK，好，所以知道啊，记得把它停止，好，把它停掉。我先把这个先删掉，前面这几个也把它删了，啊，这些把它删掉。OK 哈，反正就保持最原始状态啊，其他都没有啊。这个时候 NG 就重来，怎么重录制？一样呢，在录制句集，再一样的名称。他会问你要不要取代啊？取代好了，OK 哦。然后呢，再一样的动作，插入枢纽分析表，然后按确定，然后把年拖到值，再把年拖到列，然后再把这边呢把它打勾取消这三个，按确定，然后再把它停止录制。OK，这边的话停止好，然后呢这边同样哦，如果你要 try 一下，一样把它删掉哦，然后再让它重新撞撞看。枢纽表执行，但是应该理论上也会错了。那错的地方就跟刚刚的位置哦一不一样呢？哎，这个时候的话了哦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它其实呢跟刚刚的这一行程式是已经不一样了。但是哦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哦，错在哪里哦？其实当然了，如果你敏锐度高的话，应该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叫什么？工作表五对不对哈？那它里面有个参数叫 table destination，意思说它的表格要放哪里呢？工作表四，有没有？那也就是说哈，这个地方呢，目前它帮你产生的这个新的工作表，它是工作表五，可是它这个名称却是工作表四，所以哈，除非说啦，如果你要让它正确的话哈，你可以直接把这边改成工作表五。它其实哦，可不可以过呢？我按 F。